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实况频道，我是时光主 Blazer。可以看到目前地上有很多积水，为什么？因为刚才经历了一场大雨，所以现在地上还是有些积水、泥巴水，有点狼藉。虽然现在雨况变得比较好一些，不过状况还是比较差一些啦。好啦，先不说，我得先赶快上楼了。那我们就等到之后再见啦，拜拜。